朋友们好，我是开三轮车自驾游的乔巴。我今天呢起的是最晚的一次，因为我今天是不需要赶路。我就贪睡了一会儿，我又做了做视频。他起来以后就可以看到夕阳了。今天起的确实有点晚了。走。我要把我昨天晚上剩的面条给热一下。我今天的安排就是把车保养保养，然后把我那个车尾帐篷给打开。我今天也不往市里去了，往市里去有点麻烦。我到明天去拿羽绒服的时候，我再买点东西，再买双鞋子。今天我是本来打算买鞋子的，但是太晚了，贪睡了。我的车漏防冻液，这是从哪里漏的？我看看。哦，它可能是那个管子。我是带了铁丝的。我要把它紧一紧，它这样漏的话肯定是不行。我在无人区里面怎么去买防冻液给它补呀？所以说我就把它给拧一拧。这下知道我为什么穿这个羽绒服了吧？我这个羽绒服它本来就脏了，然后呢，我怕把那个羽绒服给整脏了，所以说我就穿的这个。把它给拧上就行了。真的，我这个车大毛病没有出过，它就这种防冻液呀，或者漏点油啊，就这小毛病它有。我要自己把这个机油给换了。平时的话，我记得我上一次保养车也是我自己换的机油啊。我要把这个桶装废机油。我上一次保养车的时候还是在礼堂。我这都多长时间不保养车了？我今天要给它保养保养。这个油太黑了。我为了保养车，我还买了专门加机油的。已经好久不用了。我这一次买的油是15W-40，我本来想买10W 的，但是它没油，我就买的15W 的。对，我差一点插错了，这样就可以加油了。坏了，又坏了。我这个管子破了，它这边漏机油。这怎么整啊？我怎么把它给粘住啊？它肯定是天太冷了，它窝死了以后你再把它疏开，它就容易开裂。我先拿一个胶带，先把它糊住吧。先把这一次的油给加上。让我换个机油，换的满手都是油啊！
我得想个办法把它给洗一洗。我机油已经换好了，不过现在地上的东西有点多，我把那个废机油给挖了个坑给埋住了。我实在是没有地方去丢它。我等一会儿呢，要把我这个帐篷给打开，把太阳能板给收了，晚上我不放下面。我把这个帐篷搭起来以后，我今天晚上做饭它就不冷了。我看看什么样子的。哎呀，它还有一个收纳袋，还有风绳。叫我看看会不会装这个帐篷。包装的还可以啊。太难装了这个帐篷，一个人我感觉不怎么好装。哎，这如果说是整个露营地，这光装这个帐篷都得提前2个小时。我希望装出来以后它的效果是好的，希望它不冷。我在二环路的里边想着你，你在远方的山上春风十里，今天的风吹向你，下了雨。我说所有的酒都不如你，我在鼓楼的夜色中为你唱花香自来，在别处沉默相遇和期待，飞机飞过车水马龙的城市，千里之外不离开，把所有的春天都揉进了一个清晨，把所有停不下的言语变成秘密，关上了门。莫名的情愫啊，请问谁来将它带走呢？只好把岁月化成歌，留在山河。我在鼓楼的夜色中为你唱花香自来，在别处沉默相遇和期待，飞机飞过车水马龙的城市，千里之外不离开，把所有的春天都揉进了一个清晨，把所有停不下的言语变成秘密，关上了门。莫名的情愫啊，请问谁来将它带走呢？只好把岁月化成歌，留在山河。我基本上已经装的差不多了，这个帐篷看着它的面积是不小，哎，现在有一个问题，它这个是 SUV 的帐篷，我这个车呢，它要比 SUV
高很多，它就导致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在这里它是不好对接的。哎呀，先看一下里边的空间，里边的空间还是非常大。它唯独不好的就是不好对接。我现在在想怎么对接这个位置。我要把这个门子给关上，我看看是什么效果。如果说效果好的话，我就没有灯了。这就是撑开后的车尾帐篷，这已经是最好的方案了。我把这个门子放下去以后，它还能好一点，不然的话它是没办法结合的。啊，这地上撒的是油啊！让你们看一下里面。哎呀，我今天晚上要做饭吃。这里边一做饭它就非常暖和。哎，真好，这下我不怕风吹了。哎，这样里面就非常暖和，也不怕风了。哎呀，真好啊！我今天晚上要蒸点米饭，然后再炒个菜，把昨天的肉给炒了，把蒜苔给炒了。哎，不对呀，那个套袖就不用套了。我这个羽绒服它是脏的，这个羽绒服我打算它洗不出来了，我就用它盖太阳能板。我平时是不穿的，今天我不是保养车嘛，我才把它拿出来的，不然的话我就不穿了这个羽绒服。我要把这几瓶山泉水给拿过去。现在外边就特别冷，屋里呢我开着这个液化气，它就非常暖和。我要用这个水刷刷锅。这是昆仑山的那个水，西大滩的时候我灌的。我还放了一点洗洁精，等一会儿再拿一瓶水再冲一下，因为这个锅上面有油。啊，我这个蒜苔都冻掉了。我现在在矛盾一个事儿，我是先炒菜呢，还是先做米饭呢？如果说像平时的话，我就先做米饭了。但是它这个蒜苔都已经冻了，我想把它焯一遍水，焯水，它煮米饭、蒸米饭它就没办法焯水了。我要不先焯水，焯了水以后我再那个啥，我再蒸米饭。其实蒸米饭它也快，应该是20分钟就蒸好了。哎呦，它这个是我在那个南山口买的，我带着它去了昆仑山山口。哎，你看现在冻的，太冷了，这里主要是。这个小苔不能吃的，要把它给揪掉。我今天要把这些炒完，其实我是吃不完的，但是它不能再放了，再放的话真就不能吃了。如果说它要是坏了，我会心疼的。我记得当时买这个好像是多少钱一斤呢？好像是十几块钱一斤，在那边什么物资都比较贵。你说它到最后再坏了，我肯定我自己我都不能原谅自己。
我本来打算整个的放进去的，然后等焯好水以后再切。结果我那个水比较少，锅也比较小，我就切完以后再焯水。这一瓶水大概就是2勺半米。我的米还有那么多，我感觉这些米啊，能够我吃半个月、1个月的应该没问题。因为我平时不是天天蒸米饭，我还有十几斤面条呢。我到明天一定要买双鞋。我现在就脚冷，身上不冷，在这里面很暖和，我就脚冷。我到明天要拿一下羽绒服，然后再买双鞋。这，炒这个菜呢，我要开点帘子，我不开帘子不行，它油烟味特别重。我把两边都给打开了。这一次也是少放一点油啊。好，稍微拿一点点就行，不干锅就行。车太大了，小一点。哎，不行啊，怎么感觉开的稍微大一点？我感觉厨房要着了。你看，现在油开始出来了，我开始就放了一点点油，所以说它不能放多了。哎，好多肉！我发现我来了格尔木以后，这生活质量直线提升。我再不长2斤肉，我就对不起我这生活。
我13香忘了。在这里。哎，现在放点13香。多了。这就非常香。哎。我自己一个人炒了那么多菜，我感觉5个人他也够吃的。我里边要放点鸡精，好了，少放点，然后再放一点盐。我这次不能放多了，放这些盐。好了。哎，我终于做好饭了。我蒸的这个米饭肯定很成功，是吧？我都说了，我是大厨啊，真的大厨啊，他都不带糊锅底的。哎，我怎么感觉今天有点糊了呀？没有翻车啊，没有翻车啊，这不是翻车啊，这正常。好了，这些到明天早晨蛋炒饭。然后我再来点菜，这个菜太多了，多吃一点，再来一点。好了，不要说我吃的多啊，我就吃这些，不多的。我这煤气一关了，这上面这都是冰啊，好冷啊，感觉。看，这就是冰珠，太凉了。我这个帐篷空间是不小。但是说每次睡觉呢，我需要把这个帐篷给挪开，不挪开的话，我是上不去车的。哎呦，吓我一跳！我以为是狼的。哪来的一条小狗啊？把这个往外挪一挪。哎，好了，稍微挪一点就行。这边是记着的。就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我这地上是今天撒的机油，这个没办法整的。看现在的温度是零下10度。哎，我上来了，我把那个羽绒服给脱了，那个羽绒服太脏，我不让他上车，让他在外面睡。哎呀，我得赶紧把这个羽绒服给穿上，不穿感冒了就特别难受。我今天用勺子吃，哎，都凉了感觉。还不错。还不错。我感觉今天盐又放少了。然后车里的温度啊，它是零下3度。今天我车里怎么那么冷呢？它跟外面才差6度啊。
真的，我蒸的这个米饭特别好。我这个碗什么都好，它就是凉的太快了。你看我盛上饭以后，我就收拾了收拾东西，上来以后它就凉了。对，还有一个是，我昨天割的是猪肉啊，不是牦牛肉，牦牛肉不长那个样子的，它是猪肉。在这边猪肉是22块，22块多。再有1个多月就过年了，我不知道过年的时候我能不能回去家。我去年的时候我都没有在家过年，我今年我想回家过年。我虽然没有结婚，但是说过年的时候能回家还是回家，就看这一路顺不顺利吧。如果说顺利的话，到成都我把车放在那里，我可以回去的。如果说这一路上它不怎么顺，那就不好说了。我其实是去年7月5号开始出来的。我出来以后呢，那个号没有做起来，我怕我们村上的人，我们亲戚，然后我的朋友啊，还有那个发小一类的，我怕他们笑话我，然后我就没有回去过年。我今年想回家了。